Mr. President, do you have a reaction to the Russian missile strikes on the apartment building in Kyiv?画面上您可以看到消防员穿梭在被炸毁的大楼里寻找生还者，而当第26号早上基辅发生了6次爆炸，其中有一枚飞弹还击中市区住宅大楼跟幼儿园。另外，乌克兰中部城市切尔卡瑟附近也遭受到俄军的攻击，集中一条连接西部跟东部战区的桥梁。另外，乌克兰外交部长呼吁 G7 峰会领袖务必要加强制裁俄罗斯，而且要援助乌克兰更多重型的军武。而至于这个部分，英法两国领袖场边会谈时候，也同意要提供更多的协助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